你的了。今天我们在马龙玉米，就是我们的玉米玉兰们又喜欢吃饺子又不会做，我叫燕子去中国那边加拿大那边去嘛，他又学了会做，做了很喜欢吃的，我们一家人都喜欢吃饺子的。这个玉米这打不动啊，爸爸是吧？电不够。可以打了，可以。太软了，打不了，因为上面有一家在打，要这个店，要这个村里面两家用电的话就不够了，这就打不了了。爸爸们这些玉米从楼上搬出来的，应该爸爸他们用这个小推车推出来的，打了这些了，一早上电不够没法打，不打了，然后我就去包饺子去。我妈妈又在这里弄这个猪食耶，又要喂这些猪啊，又妈先帮我包饺子了嘛，跟你吃，喜欢吃。妈不肯让我说细节呢。哎呀，妈妈是妈不硬，自己家来我弄硬。妈这数瓜那个猪啊，木瓜的打蔬菜。早上爸爸妈妈在这里弄这个玉米，放在这个楼上的，装在这个楼顶上的，因为今天天气好嘛，所以全部都把它弄下来了，把它打了又打不了，因为要等到下午才能打的。我爸爸要去打工了，所以赶紧的弄了弄，要不到时候我妈妈自己的话弄不了了。就我的面也和好了，这个是小白菜肉馅的，看的不怎么样的，然后但是吃的呢是特别好吃的。谁给做的？代工。这么好看呢？嗯。你的尾巴，你的尾巴。马个猪狗会吧？边。我可能猪啊，马不一样。那马上对狗狗的方法，这样不好把刀给倒开了。倒个落呢？是倒的话就不趁刺了嘛，它就夹一边一边的。要一狗狗你煎了。就买那个粉辣，哎呀妈，你得。我们这里过节还没有结束呢，今天14了，结束了，晚上还要做一顿饭。哎，爸爸说馅的饺子的了，晚上再做饭馅。有问题了，我免了你啊。哦，奶奶说都没有见过。奶奶没有吃过，没见过。姑娘快点吃。嗯。谁惹你啦？马哥吃的像你哥好吃。好吃，好吃。奶奶吃的管了。嗯，是不是老三小姨骂你啊？
我感觉老三小姨是不是打你了呀？嗯？那你哭什么呀？不吃，等下倒出来把它吃没它，一个都不给它。看老公这喝多了，这有床不睡床，上地下睡呢，这要看。你现在要把它抬扔在外面，给有野狼，给野狼叼了，它都不知道的。你就在那睡了啊，你别起来啊。你就在地下睡了吧。你还垫来干嘛呀？就这么睡得了呗。我才不管你呢，爱他妈怎么睡怎么睡，真他娘个蛋呢。早上呢，在我们家这里有两家一起打玉米的，上面有一家我家打，所以就打不了。这回下午呢，我妈妈跟我爸爸在打玉米，他们也不用我帮忙，所以我就来嘎猪食来了。我老公呢，啊，又喝酒醉了，刚才大家也看到了啊，真的是。今天过节嘛，结束了，晚上我们家还要弄一顿饭来的，所以过节的时候才有那么多人跟他喝酒啊玩啊什么的。其他的时候，换着其他的时候都干活了，就没有人给他跟他喝酒了。所以喝一点就喝一点嘛，也不管他了。真的好想把他踹出去，他这么爱喝酒的人，看得我都来气。今天我包的那个饺子呢，我爸爸妈妈他们非常喜欢吃的，但是像我奶奶呢，从来都没有吃过的啊，都夸我小燕子哟，去中国回来了，真的是什么都会做了啊，做的非常的好吃的，使劲的夸我。像面条呀，我妈妈他们也很喜欢吃，但是换做那个京族啊，还有那个壮族什么的，我感觉大部分他们都不爱吃的。还有像那个中国那些辣条呀、火锅底料呀、麻辣呀，他们都吃不了的。但是像我们这些汉族呢，就是中国做出来的东西哈，中国人能吃的，我们都全部能吃的。我妈说我自己背的话呢，我背四转还不够的，所以我嘎着等下我妈妈来帮着我背，嫌我劲太小了一天。我的妈妈来了，过两天给我等来吗？我过，妈，我见我过多得很了嘛。你不见天嘛，不要多不要。我把韭菜你看嘛，你稍等。麻烦我们要蒸饭先，给奶奶吃饭呢。过蒸过吃了，给奶奶的。万幸过吃过了。哦，还垃圾了啥的？嗯，垃圾。哦。妈妈放的总吃的累了。不上课啦？没有，我不拿麻杆了。吃啊，乖乖，干够牛小。小草不带，小草，小薇。我不带。
如果有路，我们可以用推车啊什么的来拉，还好一点。主要是这个路都没有，看这路就只能人走的。今天因为天干了，谁家都打玉米了，所以我爸妈都没有打完，好麻烦的这个玉米，现在过一次风还要晒一天才能割起来。大家看，中国的产品在越南多不多？哎，就我们家这个农村呢，这个是中国的，买没几年那种啊？那都七八年了，十年了，反正。去哪里买呢？四十八年了。啊，这还是拿羊绒什么的，在云南那边买的。妈妈说，这个也是妈妈去中国买来的。妈，这错几个是了？他们在中国那边种，这也是中国来的。然后这个啪啪也是。好多斤了你吗？一袋？一百多斤了这一袋。小姑娘，干嘛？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所以呢，看我爸爸他都挣的这里供的，原来呢都是靠这个边上供的。今天最后一天结了，我跟我妈忙完，然后我爸爸在做饭，我爸爸就供这个。过两天我爸就打工去了。不能拿来吃啊！今天我们是自己吃自己的，这是水煮的鸡，然后鸡肠、鸡肚煮的，还有碗排骨、菜，就这样就吃饭了。我老公们叫他十遍，他都不起来了，喝酒喝多了。来，小兔子，你们是不是漂亮啊？这些钱是一位中国好心人给的，这个姐姐呢是广东的，给了我200块钱，让我拿去探望我们村里有个得尿毒症病叔叔的。上次呢我也有去看这位叔叔了，给了这个叔叔一点钱，因为是我自己给的嘛，我老公说给人家一点钱都拍视频呢显得不好，所以我就没有拍视频了。但是这次呢是粉丝给的，所以呢我要去拍个视频让那位姐姐也看到。宝宝呢在他太奶奶家这里等我了，他非要跟我一起去。走了姑娘，走啊。嗯，来我们渴了，走。你哪天带奶奶呀？我认不得啊呢，那天阿月他来见我，他说是月，他月月。嗯，我不敢骑摩托车，所以去哪里都不方便的。那个叔叔家呢离我们这里还挺远的，所以现在我要去找二叔家孩子拉着我去。我本来是想学骑摩托车的，但是这个路这么难啊，过几天呢我都回中国了，所以就算了吧。你来这里外婆家，你高不高兴？高兴。这里好玩吗？好玩。你最爱跟谁玩了呀？最爱跟阿三、小姨玩。那你不想回中国了吗？想。
你还要回中国吗？嗯。回中国干什么？回中国玩。那咱们不回中国了，可不可以？为什么？不回去了呗，就在外婆家呗。那是啥？可不可以？那个是啥？可不可以？妈妈说那个是啥？我说可不可以？我们这边的人家都特别稀的，看那些小不点点白的，全部都是人家的。今天天气晴得非常好，让二叔家这个女孩拉我们去，姑娘上车，因为我不敢找这个路，来上去。能上去吗？好，我们这里就到了，是前面这家，这是他家的孩子吧，然后这是那个爷爷，咦。阿哥，我们阿边中国人好心人啊，啊，天天嘛，我来往日嘛，那小点钱嘛，嘛我说嘛，阿边好心人，他见我们这里困难很了噶，嘛，他就那200块钱说喊我拿来给几个我叔去，打的肉钱去吃的饭是干净。以前你们丢去打工的嘛，我们去那里拿钱可以热了。买包谷嘛。哦，包谷也买完可以办多嘞。就在地里包谷好，买包谷好，那个打肉钱行。嗯。啊，这叔叔就是这个叔叔得病的，就是这个叔叔。平常给吃的那饭是吃的呀，叔。吃不得。吃不得饭行、啊。嗯。你等吃的地啊，你该去两三回去一下。那平常上来晚上去睡的，跟哪在？哪在啊？疼吗？是他是哪里疼吗？是中国？不疼，他累，他跑累。哦，俺说的是中国好心人那个呢，不是我哥那个说，是中国好心人那个说呢，说那句嘛，想吃点娘们，买点娘吃。一来表那个还有那个绑的好多嘛，他们那还绑补的点吧嘛，绑补的点吧。表那个很了，得这种病啊，那个的别的办法，你说个是啊？你表那个很了了，你呢？不怕的呢，那个绑的那个的，绑的贴吧就绑的贴吧的，你。那我们那别的办法真的，你说是当真是绑的，说是绑的那样吗？到时候这。那你搞完了。再个也是我也是我中国张三个本来就很两万多呢，一个混了个两回，一个滑冰，一个呢我也讨厌今天讲说一家好，二个一个叫点慢当路，那顶路就跑远些，叫点顶路，乱点乱去路。那中国边那若是啊两那个一年啊两个。娘那给你了，还是他们欠了？什么？还是他们欠，他们帮你。嗯。爷爷说，爷爷有两个女儿嫁在云南那边了，说拿药拿了20000多来吃了也不好，都是女儿女婿他们拿来给的。爷爷说，他拿跑了很多次，治了都不好。哎呀，行，不要那个。奶，这是奶奶，这是叔叔的妈妈，这是妈今天没来。我的妹呢？妈今天没啊？我的妹。嘿。姑娘叫奶奶，姑娘，叫奶奶，这是奶奶。奶奶呀，奶奶。奶家表讲爹爸煮啊。你这他个着急哟！哦，祝你我是奶奶还买个一饼饭了，那是。有那样饼等你，现在咱的包括一饼了，不是嘛？洋饼等你。但是不够的话，买总去整了。不够俺的挤，挤了又苦了赔。别的办法了。我们去家了呢。
不吃了，下回来再煮呢。下回来以后还能多呢。那我们可还烦不得吃。下回来吃呢，回来你呢。那我们可家了奶奶，找地呗，听不见？可家了，我们会客了，姐，叔，我们会客了。忘哦来哦，我已经回到我们村了。我们河北天津的一位叔叔给了我200块钱，说是谁该分的就该分一点。我们这个村呢，有一位爷爷是得了风湿病，现在呢，他们两个老人都60多了，自己住。那个爷爷呢，就瘫痪在床上了，已经是什么都干不了了，生活呢也非常的困难的。我们这个这种山区嘛，大家看，真的连个打工的地方都没有的，所以也只靠说卖点玉米啊，养点猪啊什么的，养点鸡啊来维持生活。我就把这个钱拿去分给这个爷爷一点点，但是这个爷爷呢是有补贴的，好像一个月呢国家还给补贴那个200块钱。这就到那个爷爷家了，这爷爷在窗户这里看一看，眼就认识我了。大家看，这就是这个爷爷家。Pork 哪里的？姨。这边的。啊。这里回去哦，这边。姨，怕走不得跌巴了呢。跌巴了，没了。哦。走不得了。大家就从那坐在床上了。嗯，这回去嘛。姨坐好多年了，从那走不得。都6、7年了。哦，那姨不拿推车还上外头晒晒太阳，行不得啊？对，等会又背到我哪呢？哦，姨，我这里有一小点那个，啊，钱姨拿去想吃娘买买娘。你管买你管裤头你管哪个用啊？不，姨这里是那个中。姨快背就对了。中国好心人给你。对了。什么点点啊？姨拿去，姨拿去，快点快点。姨快背对了。姨拿去嘛，姨走都走不得路了该。那俺姨快背对了。姨们一分钱的哭不得了，姨还不拿，姨干嘛拿？等会你刚刚姨快背对了。对，姨拿去拿去。对了对了。姨干嘛拿去？是啊，一块钱那我烧酸了也。哎，这玩意几年钱没有？你哎，那买的娘买的娘蛇壶啊，是奶壶。我姐买去吃个。婆。这婆婆来了，就这婆婆跟着爷爷自己住了。我们这里都是汉族的，这里婆婆家也是，就这样子。然后爷爷生病了，所以就躺在这里。婆婆跟真水，我不要真水，我喝呀，我走哈子。家家头的好路，这些还是婆一个人滚走了。一个人挺重的，走不动的走路。老了，婆走的好多嘛，走了不要走多了。哦，有时间走了，晚上要累。突然间，我感到，虽然我是越南的，但是好像大家都没有嫌弃我是越南的。都这么帮助，感谢大家啊！200块钱虽然不是很多，但是我们都是只是在网络上相识的。小燕子嫁到中国回来，然后我们的村里嘛，有一位这么得病的叔叔，都有那么一个大爱的心来帮助，真的非常的感谢的。虽然那叔叔他们不会说出什么话来感谢，但是他们的心里面已经很感谢了，小燕子在这里替他们谢谢，感谢中国的好心人，好人一生平安，谢谢大家的，谢谢。